好了，我们今天来吃宋朝馅饼粥。然后这一间店是他一直很想要吃的，可是都没有吃到，因为我们就是每次来都看到外面人一堆，所以我们就没有来吃。我们今天来吃吃看，因为今天人还算少。先点餐，今天我们点了一份金酱肉丝。其实今天本来没有要点金酱肉丝的，但是后来看到菜单里面有，真的忍不住点下去了。如果点了金酱肉丝，当然要点一份饼来包金酱肉丝啊。再来就是到一家馅饼粥的店，一定要点馅饼，这是牛肉馅饼。身为一个划算大师，免费的小米粥怎能不盛一碗呢？看到蒸饺绝对不能错过，毕竟最近也吃了非常多的蒸饺，很能够辨识蒸饺的好坏。有小笼包也一并给它点下去，最近也是吃了非常的多。这一笼要120，可能会有点贵，但是你可以听听看我们怎么说咯。我们已经吃了一点了，真的很好吃哎！难怪排那么多人。对啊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汤包非常的汤，非常非常的多汤，就是爆汁型的，满满的一汤匙都是汤。对，但是不会很烫，还是你觉得很烫？我觉得跟气温比较有关系。哦，对，它应该是很烫的。对对对对，好好吃哦，这个它的皮也蛮薄的，等一下你来试试看给大家看。他有建议我们要沾这个酱，汤包醋。可是我刚刚他讲的太慢了，我已经先加酱油了。这是酱油混汤包醋，然后还要加姜丝，好说。对对对 ，OK 啊，它的肉很好吃。它是真的很汤哦，你看哦，我刚刚是一口咬下去，它整个爆汤出来，真的。对，这一颗比较没那么汤，刚刚有一个快要整个满汤。对对对。对。它的内馅算来说不是很多，不是很满，可是其实是因为它有那个做那个汤汁的关系，它要留空间给汤啊。真的真的真的，对，它其实原本可能是满的，其实是蛮饱的。对对对，就是整颗是有重量的。我这一颗好吃的程度，我觉得有到90分哦，不错，很不错，很不错。你觉得有我太久没吃鼎泰丰了，而且价钱不成正比啊。对对对对对对。对啊，鼎泰丰一笼要200多块嘛。但我觉得这一笼虽然一开始刚刚看120觉得贵，但是吃下去不会。我觉得有精致度啦。对对对对对，算是我目前在这个区域里面吃到算是数一数二好吃的。没错。结束完你就顺便往好友加去，可是可能就加去。我们先来讲一下这个蒸饺，这蒸饺也非常好吃。对，那我们你之前最喜欢吃的是竹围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现在有改观吗？我觉得差不多，但是它的价格还是比竹围的稍微高一些。对啊，那不是一些的啦。可是你要想它的环境，然后。就是一间有点像小馆子，然后那个是一个像小吃店、小摊子，对对，还是有差别。但是这个它的韭菜非常的甜，我跟你讲，它这个也会爆汤汁。对对对对对对，我们之前吃的大部分是就是里面料满满，但是这一个蒸饺也会爆汤汁。对，所以它的东西都还蛮爆汁，好吃好吃，它皮一样很精致，好吃的。我试试看能不能把它咬出汤汁来。没办法，有啊，还是有，对，它还是有汤汁的，而且其实它这个里面的肉很饱，人家本来就是蒸饺，又不是汤包，对不对？对，不过这一份是80块，我觉得蛮可以接受的，很好吃，对，不到它的焦，看一下啊，对，是这样子，好，这样可以，好，这一份是木须肉炒饼。吃起来很像葱油饼拿去当炒面来炒，口感非常特别好吃。我们今天本来真的只有想要点这样子而已，结果就点到这边，因为这些东西太特别了，是很久没吃了，以前我没吃过。这叫做什么？木须炒饼。木须炒饼就是我们把饼啊当成那个面来炒这样子，对对，其实是很好吃哎。其实我以前有吃过啦，因为天母那边也蛮多这种东西。因为我觉得这家很好吃，这一间的特别好吃，蛋也炒得很香，真的真的。重点是就是这在天母那边是贵的东西，在那边来说价钱真的还蛮 OK 的。对，有吃过天母就会觉得这边东西还蛮便宜的。这个饼啊也是哇，很细心这样子，那上面都是还有胡椒粉的这样。对啊，这个炒得好好吃哦。很香。
香。原本想说，哎，它可能很干啊，或者什么啊，会融合，结果它炒起来整个融合感还蛮好的，而且吃起来比面还爽，那而且有一种不一样的感觉。你要不就是那种酱很浓稠、超割，就是很稠的那种，要不然就是很干，可是它就很刚好。然后视觉上跟味觉上看起来都清爽清爽的。这个很好吃，而且一个人吃上，你可以点一个这个，然后就饱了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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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而且吃起来很爽快，真的。我觉得这个饼最厉害就是说它有很多种口感，比如说这样是比较脆的东西啊，肉丝啊，然后一些蛋啊一些东西，然后整个下去它的那个丰富度很高，所以我好喜欢，我觉得这个好好吃，我好喜欢吃这个饼。我觉得就连那个饼啊都有两种层次，如果它刚上桌的时候还没有沾酱的时候，它那个饼就跟葱油饼一样，就是还是有点脆，外面还有点酥酥的这样。对，它沾到酱的部分呢，就是吃到它那个里面的那个柔嫩这样。哇，这个真的好。他们特别推荐说要用汤包煮，不用不行。汤包煮这里有加酱油的，汤包煮一定要用。然后呢，加姜丝，因为他说里面是油嘛，然后这样吃起来才会更清爽。其实它本来汤包就已经还蛮清爽好吃了，对，不会有那种油感。不一样哦，马上点头哎。不是，不是，你是要汤包，所以要小心，因为你只要把它一口放在嘴巴里面，它爆开就有用到喉咙，就那个爆到喉咙进去。哦，原来是。对对，我刚刚已经两次这样子，但这个汤真的很多。学不乖呢你。来吃冰糖，这个很好吃耶。好，我们今天还有点一个，这个叫什么？金酱肉丝。那其实呢，我们原本只打算要吃这个那个，然后馅饼类的。啊，就看到他菜单里面有这些东西，忍不住又点了。我看到金酱肉丝就受不了。对，他每次只要有金酱肉丝就会点。哇，这个很值得哎。对。然后看他一盘230，现在看着很大盘。没错。等于我们之前去阳明山啊泡温泉啊，都会吃的金酱肉丝。哦，这很贵，但他那边有得泡温泉啊。哎，你如果去百货公司什么的，吃一套个人的那个肉只有一小撮啊，如果要这么大盘，我猜应该要到300块哦，350-350吧。对啊，可是肉真的很多哎，超多的。嗯，他刚刚弄起来是尖尖的。哦，他刚好特别告诉我们说，这个啊葱啊跟那个金酱要拌在一起，然后把它包在饼里面来吃。我们现在吃吃看好了。先看一下它饼哦，哇，很大一片，然后也帮你烙过了这样子。这好大一片哦，应该包这么多肉的，不知道怎么吃。哎，你吃给大家看哦。就卷起来啊，随便你怎么吃，反正就是放到嘴巴里嘛。我们先看就开始啊，等一下我再指正他一下。我觉得不太好的方式，不是不太好了，就是包的不太好，是不是？对，来来来，好啦好啦，你先怎么样怎么样？就是他一口咬下去啊，那个我刚刚单吃金酱肉丝的时候没有吃出来，可是现在一口咬下去，又那个酒香就冲出来，哎，有一点酒香，好甜哦，这样看起来就真的很好吃。我要指正一下秋泰，这个要放外面才可以吃到它的那个脆感嘛，你把它刚刚包在里面。对，没想到吧，还是其实要包在里面。没有啦，那都是包在外面。再来就是最壮饿，就是你包皮弄的肉不够多，很多的啦。对，好，我先包起来。它饼是一份两个，但是没有人叫你只点一份的，你可以点好几份 啊。好吧，那等一下配小米粥应该也是不错。你看这样子对不对？还可以再塞，才爽嘛！啊，这块饼的名字叫做贪婪。哇！我看你等一下怎么吃，就吃啊。嗯，哦，好爽。那你刚吃肉就好，干嘛包？我喜欢，看你自己喜欢吃怎样。好啦好啦，也是啦，多点一块 OK。好。嗯。哇。这金酱啊，甜度刚好。对，有的会太甜，它的刚好。对对对，咸甜咸甜的很刚好。然后是不是有一点酒香？嗯。这金酱肉丝非常好，可以大半粒可以了。嗯。嗯。金酱。
好啦，到了一个我不能吃的，然后就他也特别喜欢吃的。哎，这个其实蛮不油的，而且它已经很接近干酪，但是它也是用了一点点油。嗯，不过是外皮不油的，它的表面不出油。嗯，感觉里面超多汤汁。没错没错，我跟你说，它这个皮啊，你看哦，这个皮厚度也不厚哦。嗯，然后里面内馅超级满的。哇，这个呢？是牛肉馅饼，然后呢，刚也是一样，一口咬下去，它那个有一点酒香味就冲出来。嗯，哇，羡慕可以吃牛肉，他都不吃乌龟什么猪肉版本啊。然后你看那个汤就上汤汁出来啦，哇，油油亮亮的，超赞，好吃。我都不能吃，他刚刚叫了一声，你看看。他说一咬汤就一直出来，一直出来，但是里面真的很多汤汁。对，你看有没有那种什么涌泉的感觉？对，它的肉啊很新鲜，很甜哦，没有什么腥味，很棒。如果你这个金酱啊，后来懒得再买饼啊，或是说啊就 OK 了，就可以，它这个小米粥啊就是免费的，就可以一直盛，它可以加进去一起吃，其实还蛮不错的。对对对对。哦，原来小米粥要加糖。对啊，要加白糖混在里面吃啊，就是有很多吃法啦，因为它就是一个没有味道的东西嘛，所以你要加白糖或者加酱油或者配肉丝其实都 OK 啦。嗯，对啊。好了，我们出来总结一下这间店啊，我觉得也是一间，就是你不用特地跑台北的，我们就想说啊，台北哪一间好吃什么什么，不用，真的不用，就是这边就可以吃了。其实这一条路上的好几家，我觉得都是不用让你跑台北，而且其实价格都比较便宜。对，有时候我们会想说啊，台北东西真的比较好吃。嗯，或许有一些吃不到的东西，但是说我们这边尝了蛮多厉害的东西。说就是有那种精致，你想要的精致度，但是价格没有台北是那么的高，但它相对于淡水其他的东西是会稍高一点，可是你要看它的精致度啊，看它的内容。对对对对对对。而且讲认真，我蛮惊艳，我觉得蛮好吃的，因为以前我们喜欢吃也是天母的送什么馅饼，对不对？然后以前我不是那么满意，第一个就是但几年前的价位就已经高到不行了，对，然后再来就是说有时候他们人这生意太好，对，没有那么好吃，但是这一间说太点头，以前那一间就天母那一间他是摇头的，对，然后这间就是难怪那么多人在正餐的时间都在门口排队。对，而且你给我看了、啊、他那个厨师啊一大堆，其实做这个一定是非常的费工的。对，他店刚刚至少七八个人，他是整个塞了员工，就是塞满的厨师。对，然后他的外场也是这么小间店就有好几个人了。对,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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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所以他们是尽量去做好品质。我们有感受到这个，我们吃东西都是在那边看一看，觉得就今天想吃什么就吃什么这样子。好啦，今天就推荐到这边啦，大家拜拜。